喂喂喂喂喂喂！大家好，欢迎收看，又是一天的这个刺客教条大革命直播实况。大家好啊，欢迎再一次收看。今天我们一样在退去直播啊。哎，这个 Henry 大大，还有依依大大、安安啊，然后我们依依大大辛苦写了一个就是 MOD 版本的台规啊。对，我很懒，我一直都没有写这个聊天室规则。然后，不过我们 MOD 呢，他有帮我们写了，所以大家看一下，参考一下，然后务必遵守啊。大家好啊，听说今天是大年初四，所以明天初五就要开工啊。所以说，这个在这个正式上班之前，这个年假收尾时候，就再来轻松一下，玩这个刺客教条吧。然后，对，一样，我不能让这个音乐放太久。这刺客教条音乐会有版权警告啊，什么要跳过刺客教条音乐开头片段。大家好啊，退去 troll 了，什么看不到退去嘛，所以退去也在转圈圈，太可惜啦，肥料。因为小花花这个植物需要肥料才可以长成大花花嘛。哦，等一下，马上就有个声音，帮小花花浇水。帮小花花浇水。Harry 大大，谢谢你啊！我们 Harry 大大开第一枪啦！这个 Harry 喂食了10块钱美金。哎，各位观众，感谢我们的 MOD 大大帮我们示范的这个。赞助音效，这我昨天晚上熬夜弄出来的哦。这个研究了一下子啊，Uplay 没有啊，我是，我没有用到这个游戏本身的实况功能啊，我是用 OBS 去截取的，因为我会用到一些其他的功能嘛，所以我想说用 OBS 会比较全面。然后我们今天的话，今天我们有说过我们要来玩一下这个支线任务吧。哎，话说各位刚刚有没有看到那个赞助通知啊？还蛮大声的，我自己都吓一跳。大家好啊！噔噔噔噔噔噔，也许之后会换一下这个音效啊。然后今天我们要解一些支线任务，然后我是想说去解解看那个什么侦探任务吧。然后呢，他在弹琴嘛。弹太小声了，我什么都没听到。然后这个还蛮有趣的，它还可以换位置，比如说我可以站在中间，非常霸气的站中间。啊，表演完了，好吧。帮小花花浇水，哎，我感受到这个滋润啊，谢谢 Henry 啊。开游戏的时候是用 Uplay，是啊，没有错啊。还有其他方法吗？这个我是没有研究啦，我就是用那个 Ubisoft 它提供那个软体啊，然后先登录嘛，然后就可以开游戏了。啊哒，那把刀，哎，你发现了？对，我有买一把新的刀，看一下，就是我花了12万块钱买的这个重武器啊。然后最高级的是重武器，乱花钱，然后也不是乱花钱啊，就是买来好看的，买来耍炫，买来耍酷的，洒水洒水，啊，这个今天小花花大概可以长个1公分吧。噔噔噔，好，至于那个侦探任务的话，其实我要找一下，哎，我记得好像之前有，只是我忘记它在哪个地方了。所以我可能现在要先到处乱晃一下。不过重武器我自己挥起来就是速度果然有点慢。对，嘿，大挥霍啊，12万块钱啊，这真的不是小数字啊。嘿，花花，等下我开错了。哇哦，翻一下地图有没有那个任务提示啊？有罪推定，不是这个，小王子，或者是孔多塞，不是这个。
也不是这个，油精哦，这个就是我要寻找的。看起来在前方的样子。哎呦，这么快就来了！来来来，先刺杀。噔！哦，好吧，重武器挥起来真的好慢。啊啊打！只是砍起来有点残忍。这是杀猪吗？我们拿着杀猪刀在街上乱晃。标题有改啊，你可能要重新整理一下才看得到。狂风，对，狂风很晚才放假，所以听说3月2号，还用听说的。狂风这个，听说他3月2号才要滚回去学校。大大 ，You Play 加你好友了，名字是 Wilson。哦，是，如果以后之后我要解多人任务的话，再来联络吧。因为我今天的话，先解一些支线任务。浇水浇太久会烂掉嘛，所以我们要多一些资金换个好一点的盆栽啊。那盆栽下面要挖洞啊，这样才不会容易积水，然后根就烂掉。又有菜子，来来来，人好多啊。没扑倒，乱花钱。不过再等个一两个小时，大概又有10万块了吧。因为那个剧场咖啡厅，它钱存得很快。我好熟悉街道，我感觉这个地方已经逛过几百遍了。人非常多，然后我感觉一直有人在看我。不要偷看我啊！原来是那两个人。总觉得一直有人躲在暗处偷偷看着我。借过一下，借过一下，好挤，好挤。超级，超级值，哦，啊，人有够多。然后这边有个任务哎，现在都会出现这些任务，然后随机出现哦。巴黎圣母院之枪，1500块，应该蛮简单的。好啦，杀死目标。接过一下，哦，就是他是吧？来刺一下。同伴任务，所以这个任务是指不定什么时候出现的，他想出现就出现。That's right。重武器来啦！哦，我觉得重武器真的砍好慢啊。那个敌人都已经剪尾刀了，我重武器还没挥第二下。啊，有人后天毕业旅行吗？太辛苦啦，居然没人注意。这是杀猪刀啊，不要误会啦，我只是路过杀猪而已。排低，上一集我们是那个日本武士嘛，现在变成了一个杀猪的。无卡人士，没有卡。这个话说回来，那个 PayPal 的话也不用信用卡，像我自己也没有信用卡。对，我只是单纯拿 PayPal 账户去跟，一开始我是去跟邮局账户做连接嘛，后来它变成要跟玉山银行做连接才可以领钱，对，但是也不用信用卡，就是有个银行账户，然后连接在一块就行了。又进去。That's 3 times this month. I gotta eat. 第三次。You gotta feed me.策略成功。他吃牢饭的意思。What do you want? Lot of crime going on. Need help? Need help? I've got things well under control. Thank you very much. 确定吗？刚刚外面才发生一个抢案。What about all the murders you never solve?
I said shut it, Vidocq! Think about it. He sells them, you get the credit. 好像蛮公平的。Tell you what. Solve a murder, I'll give you a weapon out of the bin. Meanwhile, I have more important things to do. PayPal 不用信用卡吗？对啊，目前是不用了。但是你要跟银行账号绑定才可以领钱。Hey! 就是还没绑定之前，你是可以接受别人的赞助啦，但是你要把钱领出来，你必须要有银行账户。警察局长。警察局长也看起来像小白脸呢。This city might not be a shitty place to live. And because I'm bored out my bloody mind. 超时啊！ Oh, for the love of God, Vidocq, shush! 我要睡觉，麦差。嗯。开了刺客教条，不知道还能不能看哦。光是开个刺客教条就卡的要命。GT630 哦，那还真辛苦你了。我不是不晓得大革命要求会不会更夸张。我记得我之前看过一个影片，就是有人玩那个不知道是哪一版本的刺客教条啊，他用那个 CPU 的内显玩，就是 Intel 的那个内显啊。然后他就把画质开到全部游戏效能最低，然后解析度也是开到很低很低啊，结果还真的可以玩。SSD 意思和硬碟的 SSD 不一样，是不一样啊。嗯，这只是一个简称，然后那个名字相近，这个有趣的双关梗，谋杀预言。所以我们要帮助这个非常没有用的警察局长。好，在这个身处乱世的时代，你写的什么书？哦，身处乱世时代，连警察局长都懒得做事，哈哈，睡觉就好了。所以要我们靠我们刺客。哦，已解开资料库项目。今天到几点啊？哦，原则上11点或者是几点吧，看进度。我们今天如果是解支线的话，就应该会比较宽松。A2 的 SSD 应该是 Super Thorn Drive， 没有错啦。大革命显卡能力太差，跑不动，设计上的问题哦。真的，这个 GTX 好像有人说要660才可以跑比较顺吧。嗯，视窗小到你快发疯，开小视窗，然后再开全萤幕吧，这样的话就变成非常的马赛克。好啦，那我刚刚讲到哪里？哦，我有4000块啦，我看一下哦，我还没看他的推理破案指南。如果你想打击犯罪，不能只是到处徘徊，然后将你碰到第一个嫌犯扭送监狱，好吧？其实你可以这么做。但是你可能会抓错人。听着，你必须严谨的进行全面而有系统的判断，借此归纳出谁才是犯人，谁是凶手啊！今天的主题就是这个，并找出他们的动机与手法。在此，我列出一些基本准则，让你能轻松上手。把这些准则看完，然后就出发去逮捕凶手吧！啊，当正义超人，你发现任何东西都会保存在案件档案。哦，好，可以看。检视所有线索，并与所有证人交谈。我刚刚看的交锋，与所有证人交锋。啊哈，有些线索会引导你往新的方向，别懒惰，继续探索，重新检视你的案件档案。好，当你知道哪一个嫌犯可疑的话，就指控他。哦，要当面指控，好吧？ Something kind of creepy about monks. Closed up like that in a big building. 把门一关。Sometimes that's hard on people. 嗯。Better check out the monastery here on the island, though. 修道院，好，现在我可以看一下。好，这已经看过了。第一个任务啊，调查尸体，变柯南了。我们的刺客也要这个兼职柯南的角色。这个平常杀人杀的有点累了，这个手有点酸了，也要动动脑筋啊。杀死罪犯又有来了。
结果，啊打，叮，哦，马上就有警卫，好吧。哈啦，哎呦，这个才说要当侦探而已，结果马上就惹是生非啊！而且那边有一些人，看到人就想杀啊！这个之后再说。讨论 SSD 啊。SSD 就是个简称啊，因为就算是固态硬碟的 SSD， 它也是一种简称啊。哦，这次要买 PS4， 吃个教条了，玩到快 K 笑了，还破不了。哦 ，PS4 bug 感觉比较少，也不是这样子吧？我现在 PC 玩到现在也没有，什么居然没扑到。我 PC 版目前玩到现在也没有那种让你无法玩下去的 bug。 斯朗啊，借我躲一下。不能混入人群，呵呵，看来我要找一个没有在动的人群。可以把聊天的小视窗移到原来的位置吗？会挡到剧情说的话。哎呀，我就说过我聊天是不管移到哪里，各位都看起来不爽啊。哎，你们到底要移到哪里才开心啊？你们要不要来彼此讨论一下，然后打个架，然后打赢的人就可以决定这个聊天室要放在哪里。所以说，左上角不行，右上角也不行，左下角也不行，右下角也不行，先下面也不行。然后呢，上面偶尔会出现一些提示也不行啊，当然也不能放在中间。那可是放在左边跟右边的话又很突兀。刺客教条是要钱的啦，只是我当初是买显示卡，他送的。PC 刺客教条感觉滑鼠灵敏度很高。哦，不过灵敏度是可以调的啦。右中间哦，可是右中间的话其实有这个，虽然是不常出现的，而且右中间的话也是会挡住，比如说，翻错了，对吧？我要看一些什么资讯的话，你们右边也会挡住。比如说呢，我要看资料库的这个案件档案，我看一下线索，就在右边啦，然后通通挡住，谁都看不到。左中间的话有这些东西啊，比如说我要角色制定的话，哦，我要买装备，然后左边通通挡住，你们也看不到，好难抉择啊，到底要放哪里啊？霸气的不放啊，各位就不知道我玩到哪里了。今天没有 night ball 哦，好，不放聊天室哦。真的是好难决定啊。这个游戏的 UI 实在是太多了，上下左右，然后斜角通通占满了，改成跑马灯。跑马灯放聊天室其实有点困难，要能够支援才行。这样也能砍，好吧？来摸一下，来借我摸一下。摸血条上面，不是要换衣服颜色哦？对，我们等一下来换好，只是我要先调一下聊天室。这聊天室要放哪里好啊？聊天室截取放在这边吗？然后再缩小嘛，缩小小到你们看不到啊，这么小你们看得到吗？还是下面好了，那直接来投票，就你们打架打一打嘛，然后如果狂风打赢的话就狂风决定嘛。噔噔噔噔噔，右下非常的小。
放在地图旁边。这聊天室真的是 超级小啊，小到看不到。那一波投票，可是那一波开着，大家就乱玩啊，哎。哎，不然放这边好了。你们看得到字吗？我是看不到啊。我看不到这个字。哎，有，其实是有。可是你们如果用手机看的话，根本看不到啊！哈，你爽就好，好吧？那我还是放在左上角好了，跟我们最初放的位置一样。哎，就跟 Minecraft 的位置一样。我就来偷闲喝一下水。好，还是太小嘛，再拉大一点好了。哦，这样又太大了，太大了。放在这边，维 持原状打一，右上打二，右中打三，左上打四。维持原状，维持原状就是在下面嘛。大一点啦，都看得到哈。只有一个人选一。话说回来，今天退区顺不顺啊？我刚刚看到有丢失影格哦。啊，大家不决定好，那我就放在这边好了，左上角。快脱窗了，看不到。调查尸体哈，这尸体还没调查就已经先杀了几个人。用影片中的干嘛呢？影片中的话，我觉得当初会设这个的目的就是要方便来。方便来同步吧，就让大家看说我目前玩的时间点在哪里，然后也方便到时候我转成影片到 YouTube，然后让 YouTube 的观众可以看我在聊天室在聊什么东西。借刺一下，哦对，换衣服，哒啦！哎，今天我看一下哦，上次是穿黑色嘛，然后白色、黄色、红色都穿过了。现在有几个选择：琥珀、黎明、明亮羽毛，这个玫瑰色，还有什么乌托邦蓝、翡翠。还有黑木，还有刺客蓝，哈哈，大大会泡泡大乱斗嘛？哎，没玩过那个。三的右中比较多，放在右边嘛？好吧，等一下调一下哦。啊，你们要决定说要挑哪个颜色嘛？我在各位决定过程当中呢，我再移一下聊天室。哈哈，可是放在右边中间真的好奇怪哦。这个不要说很突兀啊，这个大家决定的。透明，没有透明色啊，这个刺客不穿衣服，这个没有衣服，果然是无事一身轻。翡翠，紫色，紫色是什么？非常遗憾。不是啊，我指的是说目前正在看实况了哦。所以聊天室窗调小一点也可以啊。有玩极客枪战吗？也没有诶，荧光色、黑色，哪个都穿过啦。上面是肥料赞助条，对啊，这个需要大家的肥料啊。刺客蓝，刺客蓝就是原版颜色。平静传说，平静传说好像已经穿过了，对吧？这穿过，翡翠，方便 YouTube 的人，翡翠，白色已经穿过了。好，我们来穿翡翠遗憾色，好啦，非常遗憾，这个一定要讲一下。哦，实际上这游戏看起来也是蛮暗色系的，绿绿的说，我现在变小绿人。
啦啦啦，小绿人是什么？安佐伊，哎，接过接过，又来帮派械斗了。这个我今天要当个和平、包容、友善的侦探啊。这个帮派械斗就不要管了。哒啦，好啦，终于到了。可是那边在开枪，也不够吵了。绿巨人浩若，浩克。别忘了，我们那一波在维修，而且他在放年假、啊，调查尸体。哎，怎么有个野生的尸体在这边？然后还有个野生的人在这边。人是你杀的吗？哦，看你一脸忠诚，好吧。调查一下。哦，死掉的尚恩修士，死因是被玫瑰精念珠勒死，他是被勒死。然后呢？要在书桌前写东西时，从椅子上摔下来。哦，所以他在上面要写，在这边要写东西。关闭。哎，我们要开始调查了吗？好。哦，所以这些亮闪闪都是可以调查的。然后旁边有一个纸球，揉成一团的纸。哦，我有罪，我。毒死了他们。他说我因为预言而做出这些事，是在执行神的旨意，但我无法摆脱罪恶感。我是个凶手，我必须马上坦白说的事情，要不然，好，要不然就没写完。然后互动，他的面容凹陷，脸色苍白，哎呀，还吐血，难不成他们就是被毒死的吗？啊，这个，我、哦、那个提示一直跳出来挡住我画面啊，面容凹陷，脸色灰白啊，他也是被毒死了。哦、这边还有一个，对我换了大砍刀，然后死在他的床上，他的面容凹陷，脸色灰白，好，也是被毒死了哈。然后这个闪闪发光的金人 ，Dear Lord, Friar Stanislas Bernard, and even the respected Friar Benoit.接下来是修士上恩，我觉得他这个游戏的中文翻译真的要给他打屁股、啊。那中文的断句真的断得很奇怪。就在我其中，太荒谬了！有谁做出这样的暴行？噔噔噔！哦，所以他怀疑凶手是其他几个还幸存的修士嘛，嗯，哦，还有两个箱子，看一下啊、哦，啪啷，私人物品同样的在箱子底下，啊哈，七个分支将缩减为三，年长者将猝然而死，受诱惑的两个人将自相残杀。共谋者都将在睡梦中长眠。哒啦啦啦，达姆士，所以这个是尚恩修士的财产。好，记起来，尚恩修士，尚恩修士是谁啊？不知道。奥雷诺修士的财产。这是一本满是四行诗的厚重书籍，《诸世纪》，作者又是这个达姆士，好，奥雷诺。尸体一家都是尸体啊！好，这边有个路人啊，看来他是一个证人，我们要听取他的证词。本尼迪特修士。So much happened. First, the death of the elder monks.Friar Jean served them wine. 为他们准备了酒，变得非常疲倦。哦，酒里面有毒吗？好像很冷的样子。When I came back, 你在担心什么 ？I find they were all dead. They all dead. And there's Friar Jean strangled at his desk. 哎，我也没想看他的脸说，哦，看他的面容憔悴。
好吧，他意思说就是他发现了这几个尸体，没有没有，他先看到那几个人好像怪怪的，就去找医生，可是回来的时候就已经发现他们都挂了。好，这是他的证词，因为证人的证词不一定要相信啊，因为有可能是捏造的。好，这边有一个人闪闪发光。点了火，然后大声斥喝，他就跑掉了。对，他看到一个修道士在这边烧葡萄藤蔓。哎，那边有个闪闪发光的东西，我们来看一下。啊，一团火。哎呦，所以有人在这边烧这个。我在那酒桶里下的毒物是我道酒给他们的，要是他知道我打算投案，会毫不迟疑的亲手杀了我。哦，我诅咒奥雷诺接触诺斯特拉达姆斯预言的那一天，他就完全疯了，而且他让我也疯了，但我没写完。所以这个看起来有点像楼上发现那个纸团的下半部分呀。然后他指控奥雷诺。所以我们等一下要去找奥雷诺这个修士，他在抽蓄啊，没错，他在抽蓄，需要这个点火取暖，跳过去，路人非常抢，哎，这边又有一个人，我很担心他，情如兄弟。我怕上恩的死会让奥雷诺失去理智。好，他完全没有提供任何线索，反正他只是担心他而已。哎，那边有一个黄金人。今天直播到几点呢？原则上是11点左右，但有可能会更晚。神的旨意是凡人无法理解的。好，这是奥雷诺修士。Small hints can be discerned, say in the writings of prophets. 看出端倪，我相信占星预言就是其中之一。这个人讲话明显就是怪怪的，他完全没有提到上面死人的事情，所以谋杀预言。哦，我可以看到刚刚收集到的一些线索。其实我觉得还蛮明显的、啊。对，应该是他吧，还蛮明显的，所以有人赞助啦，是谁呢？我们来看一下 ，Echo， 哎，真的叫 Echo 吗 ？Echo， 哈哈哈哈 ，Echo 喂食了9块钱，他想说没有说什么，所以真的是我们 Echo 大大吗？这个 Echo 大大果然隐藏在观众群当中，完全没有讲话吗？这个感谢 Echo 大大喂食的9块钱美金。好，各位观众赞美他，我又有肥料钱啦、啊。然后，哎，我宝箱也拿到8000块嘞，这个时机来的真是时候，吓死我了！就是要用这么大声才可以达到这个尊爵不凡的效果。噔噔噔噔噔噔。好了，那我要指控他的话是。按 B 嘛，不是，我要怎么指控他、啊？哎，有了。指控错误的嫌犯将减少你的奖励，没关系啦。睡魔中被杀害。哦？哦？被指控的这个人都要先这个为自己开脱一下。Echo 在聊天室里面哦，只是没有讲话而已，好吧。大大，你会玩《刺客教条：胜利》吗？预计3月或4月初。啊，又有下一个 DLC 吧？好吧，我看一下。关我也一样。好吧，看来他还是有点疯疯癫癫的。交谈。He's a bit of his nut, if you ask me. 疯了。Arrest the madman.9 times out of 10 you're right. 你是对的，去选一个吧。哦，获得最高额奖励，没有被发现被告的指控不实。OK， 哦，木锤，完成记忆，耶、yeah, ！我们解完第一个了。
欸，看起来好像还有第二个哈，是我刚刚拿到了什么武器啊？所以他会送武器，呵呵，不过我已经买了最好的武器了，木锤，非致命武器，尊爵不凡，超级提神。呵呵，当观众看我这边解这个侦探任务快睡着的时候，被吓一跳。噔噔噔噔噔噔，现在只能用赞助啊，因为我还不能用订阅按钮啊。而且如果用 follow 的话，又会太吵。那 follow 大概是我开台几分钟，然后就会叫几次，从头叫到尾。把投履历投到一番，把市场转回来，真的是各种提醒啊。啊，好，然后我可以跟你讲狠话。哎，又来了。我看一下，刚刚忘记留言，刚刚忘记留言，不 ，Echo 太可爱啦！他又这个喂食了$9.99。哎呦，可是 Echo 这样子，它是加种起来，所以左上角那个变成了那个加种的哦，所以它是算那个。总共赞助多少钱，而不是算单次呀？懂了，所以我们谢谢 Echo， 他为了刚刚忘记留言，又再赞助一次。话说 PayPal 可以用台湾的银行账户吗？你可以用玉山银行啊。我喝一下水。太好啦！今天我们的小花花可以成长大概3公分这么高，好，继续来。沿河岸看看。河岸桥的另一边，拉他的青少年。扑朔迷离，对吧？野蛮残忍谋杀案。Just head down towards Notre Dame, you'll find it.去一趟巴黎圣母院是这样吗？ Follow up on what you found, you'll get there. 你就有答案啦。If you fancy yourself some fine leather, you can 走访比耶夫雷的制革厂。You might be a little surprised by the secret ingredient in their chemicals. Pal of mine saw a body just lying right out in the street. 在马来区。Up in the Marais. A professor has been found dead at a school just north of Luxembourg Gardens.也太多，太多线索了。Body's been found in the catacombs. 小心。Careful, it's easy to get lost down there. I'll give you a map to find your way, but no such thing exists. 看起来是没有其他任务了，好吧 ？Dinner party, you know, with wine glasses and such. 你知道只有酒杯有 ？A party like that wasn't so much fun up in the Marais. Marais? You should see if they let you in. Near that old church, Saint Gervais.Something like that. 他话好多，在跟他讲话。Nothing, eh? 没进来，对方。That's what I expected. 我就知道会这样子。翻白眼哦，等等等等等等，绑银行是为了要领配票钱。对，你要领出来，领成现金的话呢，必须要跟银行绑。It's dangerous to be a politician these days. You might want to take a walk up past the Louvre.Maybe around the post office. 他话好多。Shady characters mixed up in this one, eh? 好啦，有够吵。我来买些东西好了。PayPal PayPack。刚刚那是什么？刚刚的刚刚，刚刚的刚刚就是刚刚的那个刚刚，但是刚刚的那个刚刚究竟是哪一个刚刚的事情呢？但是这个刚刚已经过去很久了，所以你应该说是刚刚的刚刚的刚刚。对，那个人好烦啊，后来话很多，各种怀疑论者啊。所以说这边没有任务的话，好吧，我们继续去找看有没有什么任务。犯人什么不多，话最多了。使用向上人头。哦，这边也有个支线任务，来去看一下。谋杀之谜有14个哦，可是我怎么没有看到要我去哪里？哦，
所以如果有任务的话，它应该会出现一个问号的图标。嗯，只是这个提示图标真的好多，这样要怎么找？悟性叫小花花，那是我大学的绰号啊。但是自从毕业之后就很少再用这个绰号了，因为现实中已经没有人这样叫我了。嗯，好吧，暂时找不到。土星，土星是什么？台规的英文版也是我们一一大大写的哦，各位去崇拜他吧，我们一一大大英文超好的。大大有用双萤幕吗？还没有诶，我目前要填的坑是买新的麦克风，对，估计下礼拜之后就会有新的麦克风啦。等到我把这个坑给填完之后呢，接下来继续填这个萤幕的坑吧。使用向上人头，这位大大是谁？他好像一直在写，一直写，然后有时候回眸看了一下。哦，你在看什么？ I am Madame Tussauds. 杜莎夫人。I'm adept at making wax figures and death masks. 蜡像。I promised the assembly I would make masks of famous victims. 制作面具。It's grisly, but it was the only way to get out of prison. And now someone has stolen the heads I was given. 你可以把我找回来吗？ Could you please find them for me?好，和助手们交谈。哦，所以这个也算是另外一种解谜的感觉。送了这封信给我。信件，有什么信？亲爱的夫人，我已经知道有个政治家，所以他打压吉隆特派的角色信心满满。而且还把你最近遭窃的雅克皮耶布里索的头颅买下了，他在巴黎谷监狱附近工作，你忠实的朋友。哦，好忠实，可不知道是谁，不知道谁写的。巴黎谷监狱，有位，哦，他爱上了已死的他，什么？哇，所以这个人头是真的头还是蜡像头啊？这会不会太惊悚一点？他刚刚说什么？可以再说一次吗？没听到。好像就是有个士兵，好像很喜欢一个女性的死人头。他把它作为战利品。Trophy， as a trophy， 所以有三个头被偷了的样子。我目前是用这个 Twitch Alert 这个服务，对，然后它看起来没有支援新台币样子，然后这个服务也不是免费的，它会怎么看什么看？它会抽1%的赞助金额当做他们的服务费。安安。卖照，我要以这个现行犯光天化日偷窃罪名逮捕你。可是我没有足球鞋，我不能踢你。我也没有那个快速充气式的足球，我只能用扑的，多么传统的方式。我真的希望可以直接开枪射他的脚。好啦，所以我们要去把头给要回来。大大的麦克风用多久啦？其实我麦克风用很快，也不是说很快啦，在过去这两年间我用了三个麦克风。对，前两个麦克风是199或299的便宜货。对，然后从去年开始呢就买了第一支比较好一点的，也就是现在这支，那它是一个 Sony 的麦克风， Sony 的动圈式麦克风，然后这距离看起来蛮远的。诶，我要钻进去吗？不好吧。
试着使用多桌面吗？多桌面那是什么？被发现了啊！哎，我只是一个路过的歹徒啊，没有路过的侦探。阿达，今天我们的角色是侦探，就不要管刺杀。有想过直接用 PayPal 赞助服务吗？哦，可是因为像这种中间服务的话，就会有那个发那个通知音效啊。比如说，以前的话，其实那个 Night Dave 就是 Night Developer， 他也有提供的服务，可是后来他也要收取3%的手续费的样子，我变成要收钱。找错袋子啊，好吧，干什么？哎，不能躲起来，好吧。噔噔噔，这个人好像是某某法官的样子。所以我可以刺杀他。哎，他躲起来了，他过来，过来，过来。好吧，他不过来。啊，看这附近还有没有警卫，好像只有他而已。我去。找错袋子。What is that？ 我可以刺杀他吗？感觉刺杀他好像是不错的选择。这个 ladies 又在尖叫了。打算开到几点啊？先暂定11点好了，免得有人一直在问。找错袋子了啊、哦？怎么一直找错？那我猜应该是这个袋子吧，他不可能把袋子放太远。哈喽，雅克。贝埃尔的头颅找到一个，来接过一下。这个非常高调的侦探要离开啦。另外一个在60公尺之外，还蛮近的。哦哦，真的好近哦！这里是哪里啊？这一看这里就不太……呵呵，这区设有警钟，好，不错。找回头颅窃取，好，然后那边有个警卫要过来嘞，我可以。哎，等一下，有多人呢。我现在在忙啊，我没时间找你啊。哎哎哎，这个警卫我不能杀他吗？警卫快点！得啦。哦，这真的要很近才杀得到。
C'est ce que je ne pouvais vous dire. Eh bien, il fallait le dire plus tôt. Je n'ai pas arrêté de vous le répéter. Yosh. Je peux d'abord le cintre pour le填电脑坑吗？你要这样想也是可以的，因为我的坑会越来越多啊。之前还没想过麦克风的，结果现在又要填麦克风的坑。哎呦，他其实也是一个警卫的角色，职业是侦探，却拿着一把古代斩首用的大刀。我们是捕头啊，然后中国的侦探其实也是那个捕头，有没有？捕头要负责追讨犯人，然后充当一些侦探的角色。然后捕头都是拿着一个大刀或者是一把重武器。哎，然后那边窃取，啊，这个他这个也是红色，好吧，直接干掉吧。信件啊，我已经从我的朋友那买了两个头颅哦。巴黎古监狱，然后我刚刚有拿到钥匙，所以应该是没有错，所以变成我现在要去那个方向。太高了，一个又一个坑，对吧？当你专心在某一件事情上面之后，就会永远不满足啊。这个今年年初才换的新电脑而已，结果又打算买麦克风，然后呢，没过多久也说想要有双萤幕。然后之后不知道又有什么计划。哎哎哎！哦，这边又有一个，这是什么？夺取。哎，啊，也是啊，我要跳窗户，坑就像老鼠会，只会越来越多。哎呀，这坑永远填不完啊！哇，我的宝箱10000块嘞！哎哎哎，我要怎么过去啊？啊，就这里。那边好像有个神器，我之前已经拿过。绿幕视讯哦，算了算时间，搞不好以后100000就差不多了。嗨，安安，今天天气不错哦。互动，在其他项目里清单包括属于巴黎副主席，属于巴诺特的箱子哦，这边就有个箱子。已解开宝箱，取回耶雅克皮耶布里索，然后那边有个宝箱，爬墙像蟑螂，这是跑酷啊！已解开宝箱，哎呦，这边就有两个头嘞，奥兰普德古勒的头颅啦。现在对岸流行黑幕玩体感游戏，那黑幕是怎么玩？黑幕玩体感游戏是戴上这个黑布黑头罩嘛，好像个恐怖分子一样。好啦，至少我们这个头都拿到了，那我可以差不多出去咯。
可是还有一个，还有个点哎，和杜莎夫人交谈。OK。跳啊！喂，这说还蛮有道理的啊。这个古代的建筑都是石造的墙壁，然后没有漆油漆，也不是用玻璃墙。然后哦，这要怎么下去啊？看一下有没有稻草堆。哎，那边有绳子可以跳。Keynet 跟 Sony 体感设备背景要黑色判定才比较精准些哦，因为它是利用这个景深来做判定嘛，然后还有那个红外线扫描，所以黑色这种东西，这个对于 Keynet 侦测来讲是比较弱的。所以说呢，Keynet 有种应用就是扫描 3D 模型。啊，相对来讲的话，它就是在扫描头发的时候会比较弱，因为东方人的头发是黑色的嘛，所以我们在扫描 3D 模型的时候，头发都会破个洞。别问为什么我知道这个啊。欸，我明明就有学双重空中刺杀，只是精英打手。只是我这样跳下来，它不会自动判定，有点奇怪。这个有知情人士可以告知一下，这个双重空中刺杀的判定是怎么判定的？哎，我把你的三个人头带回来了，血淋淋的人头。You have them. I can make the death masks and be safe. 死人面具。Oh, what a world in which we live. Oh, what a wonderful world.啊，750块啊，还真少。让我喝一下水。好，那在解下个任务之前呢，我们先回去拿一下我耶剧场咖啡厅的钱啊，来收钱了。再近一点吧，他们两个不是已经够近了吗？都已经这个背靠背、肩靠肩，然后互相这边嘘寒问暖了，然后窃窃耳语，说：“哎，你今天早上腰会不会痛？”啊，说：“没有啊，我今天早上是脚有点痛。”是哦，今天大年初四，哎，明天就要开工，哎，你会不会觉得有点那个？啊，说：“不会啊，因为我其实失业了，我已经离职了。”我在聊天的过程当中，突然有一个这个拿着杀猪刀的侦探从天而降，不小心压死了一个人啊！有一万块了，空中杀要接近按 X 哦，所以要按两次 X 的意思，就是在屋顶上按一次 X， 他跳下来，然后快要到的时候再按一次 X 嘛，这么麻烦啊！丧职是那个日本那边的梗啊。Over here， 我才不了你。我来看一下哦。任务的话，其实我有注意到有那个什么水星、土星、金星的任务。火星这个是两难易度二嘛。然后刚刚我看到一个土星，这是难易度三。然后我记得有个水星。难易度是最低的，所以我们可以先从水星开始解。所以说水星在哪里勒？哦，这个就在旁边而已。哦，水星看起来在地下室。哦，腰有点痛，这是什么？就是因为今天会遇到一个很白目的侦探，遇到此劫难啊，所以早上才会有那个预知梦啊，才会觉得腰有点痛啊。然后好像外面也有事情啊。保卫平民，好，
Superman 来啦！哎，哦，哦，这个重武器挥起来就是很慢。刺客教条模组有啊，我记得有刺客教条模组啊。然后刺客教条模组的特点就是拿袖刀可以秒杀敌人。 看一下哦，这个剪不了。嘿，嘿，哎，来来来，这要怎么下去？哎，护甲之士，哦。 令人印象深刻。对，兄弟会的传家之宝。托马斯什么？哦，这是我们这个大革命片头的那个人物啊。失落200多年了。 I can see why calling a locksmith was out of the question. Tell me about this seal. It consisted of three rings, one for each of the three doors. But the seal was broken before it was lost. The fragments are no doubt scattered around Paris, with only the vaguest clues as to their whereabouts. And if someone were to find all of them, would you say that he had done a great service for the Brotherhood in France? I suppose I would at that. 这个意欲有所指啊。 亚诺就说：“交给我啦，托马斯·德卡奈尔，就好像是我们这个大革命的片头那个率领这个国王军去进攻那个圣殿骑士团的那个人。”哦，收集碎片，好，<笑>要破护甲之士套装哦。 这会很难吗？还是说很繁琐啊？死掉还要跳个两下，<笑>被你干掉的人啊！哈哈哈！水星接受并追踪，好，解开谜题，找回诺斯特拉达姆士原版的碎片。好啦，我们就来解这个拿套装的啦。 我已经越来越受到那些晦涩字句与奇怪符号的幻觉影响，这些东西的意义已经超乎我的理解。我看到的意象代表一种力量，我恍惚地进入了其间，看到了一个拥有强大力量的圆盘碎裂成许多块，好不顺啊！这些碎片都分散在巴黎各地，难以辨识。 每个圆盘的碎片都写着含义不明的句子，同时也含了一个符号。从意象醒来后，我就将这些符号与字句写下来，希望有更能明白这些符号与意义的人，有一天能够重新打造与保护这个圆盘。哎，诺斯特拉达姆士。 解开档案项目，寻找那个符号，按下 Y 移启动鹰眼视角必找到它。<咳>哦，水星。嗯嗯嗯嗯嗯。嗯嗯<笑>所以我其实是要出去找符号。 看到那边有一个很感干，哎，哎呦，这是什么？夹藏了一张纸卷出来这边。<笑>训练新人查理多里安的报告，这份报告是个粗鲁结实的手所写出来的，负责书写人仿佛平常都不用写字。他擦的，这是你要进度报告。新人多里安已经有进步啦。 皮耶·贝雷克。哦，西律王后玛丽安·
那无法让人印象深刻。真木末班小姐的报告，这是什么？哦，剧场咖啡店的历史。好，在刚刚的墙壁上。我眼睛这么大。哦，在这边哦。嘿，嘿，哦，这样就解开了，解开第一谜题。爬上楼梯后就能看到那位女居士，就在长沙发寺的王座上。论往断来，解开第一个谜题。哦，哦，呵呵，然后呢？哦，所以这是谜题哦。好吧，我来看一下。爬上楼梯就能看到那位女居士在长发沙士的王座上。好，所以我们要爬上这个楼梯，好像还蛮有道理的。互动。在路中楼顶。哦，这里是什么地方啊？等一下，这里不是刺客组织的地下室吗？这是刺客组织的地下室啊。啊，这边就是很多刺客的人啊，没什么特别的。感觉不是这里。好吧，回去一下。啊，阿诺。阿诺。亚诺你好啊，今天腰痛不痛啊？哎，怎么老是在讨论这个腰痛不痛的事情？把这个不知道如何开场就用这个来讲好了。就是跟这个今天天气好像不错的方法是一样的。解开第一个谜题，好，爬上楼梯，然后会看到一个什么什么什么的。嗯，所以其实楼梯还有很多嘛，那我们继续爬。哦哦哦哦哦！可是这里不是训练姿势吗？好吧，我们说要找一个女王是吧？然后在一个什么什么长沙发寺的那个的什么东西的。哦，这是什么？好大个盔甲 ！Assassin，Assassin， Minecraft skins Assassin。哎呦，我听到那个声音好大声哦！在这边。哎呦，看来我们主角也懂得欣赏名作。解开最后的谜题，如我们班的罪人也会渴望苍穹。风向标的另一端，仰望朝天的都市正在呼唤着。嗯，风向的另外一端，仰望朝天的都市正在呼唤着。好，所以其实我们是要去阳台的样子。我这边有个之前一起玩过的人啊。
哎、欸，我好像看到一些奇怪的东西哦、喔。我、喔、没有、啊，这只是屋顶装饰。来看一下，哦、喔，那个吗？那个小公鸡。有了。啊，就在上面啦。打开哦，哦，拿到了一个碎片啦，是吗？剧场咖啡店护甲知识的门，好，所以我现在可以去打开门了吗？我们来去试试看。大大，你读书很厉害吗？等下，这读书厉害指的是功课好，还是有什么其他意思啊？这个已经很久没有上学了，没有了，已经毕业很久了。然后可以打开门是吧？打开哪个门？这个是希拉，希拉，这个是蒸汽，这个是科研。已收集碎片一，哦，好吧，要收集四个碎片。哦，那我刚刚拿到第一个碎片，所以接下来还有三个碎片的话，我猜应该就跟这些卷轴的任务有关。这个什么火星，这难易度二嘛，所以我们等一下来解这个。今天真的是解谜，各种解谜。哦，可以看一下我们有没有钱。刺客教条模组生存吗？等一下，严格上来讲，刺客教条模组也是一种冒险类型的模组啊。这种东西可能就不太可能会出现在正式的集数上面吧。三道门全开要18个哦。等一下，我们等一下拿了这一次的钱之后呢，我们先中场休息5分钟，因为我现在非常的想要上洗手间。所以说，不然现在休息好了。现在是，我现在看到的时间是10:16，我们二十要几分呢、啊？我们10:25的时候回来，啊，大家去休息了。